老板同意了，来，这个电池大家都认得吧？啊，16 Pro 的钢壳电池，听说威力特别猛，内置 TNT。打开看一下里边是什么样的一个构造，好吧？它这个电池现在是满电的，4.2伏，我们小心一点。我给它磨一下，磨一下会好一点，磨一个口出来。啊，电锯来了，这个就考验一个维修师傅的手工了，对不对？我们正常维修主板的时候，1毫米都不能多打。好，开口了，来，放大给大家看一下。好，里边看上去挺好啊。来，我们现在直接上钳子吧。这回我们拆的话就快了啊。不到1千。好，你看到没有啊？它四周是留有很大的空间的，所以直接这手感很不错。就像我们是修主板的嘛，平时修主板的时候剪这种铁皮，很爽，很解压。好，我去，掰断。我们反过来现在看一下，这个还有没有电？好，负极先怼上，我们怼正极看一下。我操，有电，还是有电的。好，我们现在把电池取下来，还差一点点。这一面啊是它的极耳，我们给它先断开再说。还差一点点啊，还差一点点。哎呦！还差一点点啊，我们把它这边剪断，这是它的正极啊。咬吧，拿牙咬吧。哎呦，我的妈呀！大家看一下，它这个是一层一个极耳，一层一个极耳，所以说它这个充电吧，充电没那么烫，功率提升，跟特斯拉那个原理是差不多的。目测看上去有20层左右吧，放大给大家看一下。对，多层对接技术，这个非常牛，真的，说实话，跟特斯拉那个4680一样。拆坏给大家看一下，好吧？你慢点啊，一层一层拆。行吧，亲爱的，你要是不想看，点点举报也可以啊。杨老板也点点关注。是这个样子的啊，兄弟们，给大家看一下，我也是第一次拆到里边去啊。然后这个电池的话，我们是找个东西给它包起来啊，不搞了，不搞了。这个不开玩笑的，这个是有安全风险的东西，我们放在一个盒子里边。电池的话，刚才已经被拿到我们后勤部去做处理了。